并且让你深有感触。希望你能点赞或留言，表达您真实的感受，并且分享给身边的人。最后，让我们成为更好的自己。感谢你们的收看，我们下期点击订阅与分享，也可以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